追，驾！王后，天色将亮，把李神速仍不知所踪。他已经死了。能杀死他的，到底是何等高手？杀死一个人简单，难的是如何让人起死回生。世人都以为当年那场大战只擒住了把里神速，殊不知真正研习剑术之人就在他体内。正是他的弟弟把里神域。哥哥，哥哥，保护我！跪下！王后大人，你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求求你，求求你喜欢我。一只连老鼠都抓不住的猫，本后留着有何用？说，昨夜是谁杀了你？有2个人，一个男人，一个女人。男的是中原人。中原人？王后，擅闯阴山和吉塔，恐怕也与他们有关。能做到如此地步的中原人，可能是不良人。不良人？是否即刻向各部族下达追杀令？4月会不正是围捕猎物的最佳时机吗？杀了他们，你没有下一次机会了。王后大人，神谕要将4月会换个地方。若神谕抓住了老鼠，可以奖励神谕把它吃了吗？随你。还好有你们，不然我们还真的死在这儿了。天就有最无限天的自见光，地基
等他醒了，事业会可能都办完了。再等等，要不再上一只试试？男孩子让他死就算了。你知道一头牛有多贵不？好不容易赚点钱，全都拿来买牛了。那伤重者置入牛腹，宜食必苏，不该这么久才是。他的体内有100年功力，再加上9幽阴气，所以才会反应这么强烈。若这次机缘巧合，他能触发契机召唤出灵液，那这道坎儿便算是过了，对他将来可是大有益处呢。那他岂不是更强了？啥东西？吓人的！李星云，冰耀轮！四月会竟然照常举办了，还换了地方。难道把李神宿没死？将臣师祖，你确定罪有这么好笑吗？我们这是在为你高兴，疗愈伤势，照出灵液，喜事儿。恭喜你！将臣师祖，这种情况还要持续多久？你触通灵印，缓些时候灵气散去就好了。哦，那这四月会的在场换到哪儿了？在羽灵部旧址，那里三面环山，一进难出，是个天然的牢笼。那把李神宿死透了，甭管那有什么幺蛾子，我就要去看看，树里朵还能玩出什么新花样。我要和你们一起去。你们啊，有一个大计划。四月会以阴山80石座上，因无数用死来此以命相搏，被面前表象迷惑的人，往往最容易误死一个极为浅显的道理，那就是人家要吃得好的西瓜哩，新鲜的西瓜，现场口味哩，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了，西瓜，新鲜的西瓜。我看他就是想赚钱，那他也不能丢人现眼的在这摆摊儿吧？西瓜怎么卖啊？你这瓜保熟吗？我这开水果摊的，还能卖你个生瓜蛋子？我问的是这瓜保熟吗？四月会摇牌呢？哎，我腰牌也不见了，我的也是。你四月会摇牌呢？我的也不见了。谁呀这是？这是咋呀？啊！他在那儿，别跑，抓住他！抓住了。啊！你的人！四月会有大阴谋，你们不能进去！穷疯了吗？这是！你们听我说，你们相信我，真的不能进去！看看他还偷了什么！队长，不能进去！这都是阴谋！听我说！对，听我说！咱一起上！一起上！说的都是真的，你们相信我！什么人？哪儿来的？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你！早说是请我们吃瓜降火嘛，何必这么客气？我们东西又没丢是吧？就是，真的是太客气了啊！早这么说，我们怎么会误会呢？你以为偷了他们的腰牌就能阻止四月会啦？我只是想告诉大家真相，那四月会就是送死，那里面的人巴里神宿已经死了。
下鹰旗，在日出后第一个出来的人，便会是四月会魁首漠北第一勇士，将赐予阴山拔灵石，与王后共创漠北盛世。又是羽林部旧址，又是羽林部鹰旗，难道那百里神宿真的没死？怎么说？他想猜闷子，那就玩玩。走吧。啊！你们，你刘海干嘛？来吧！拓部族的勇士们，时辰已到，我在此正式宣告4月盛会正式开始。将军，来都来了，师祖，这不是异色鸢尾，咱昨晚见过。那我们岂不是入阵了？没错，我们已经入阵了。师祖，咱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我觉得应该是瓮中捉龟。这不是什么来着？这将其在他手里，在他手里。玄库龙来了！我就知道，我选的这个地方，我拿的这面旗，都是为你准备的。你满意吗，我的公主？有意思。你哥呢？我哥。交出鹰旗，饶你不死。不好意思，忘了你们这些花肥了。罢了，先开饭吧。什么东西啊？回家！快起来的，大胆小心！公主，请上吧。师祖，小心有诈！放心，这是我的主场。王后令，为确保4月会顺利进行，现决定封锁入口，直至角逐出夺魁者为止。王清师祖，就不担心将臣师祖吗？以我多年的经验，他不在，咱最安全。这烟雾梅毒，看来跟我们昨天碰到的还不太一样。枪，这怎么会有枪？这，王清师祖，看到了，走。
看来我们这是又进了幻境了。高高山上绵羊过，深深谷底山羊落。向阳滩上骏马跑，北风湾里黄牛卧。倒立起来脚不顺，正力抓个大骆驼。公主，这一路的幻境是我为你准备的，喜欢吗？看起来公主看到过去的自己不太开心呢。你是百里神域？是我。哼，有意思。你和你哥哥的气息简直一般无二。昨晚你杀死了我的哥哥，把我们打得好惨。但是没关系，只要你愿意陪我玩，我还是会喜欢你。陪你玩？你不怕我玩死你啊？求之不得。若你赢了，就像杀死我哥哥一样杀死我；你输了，让我想想该拿你怎样呢？我赢了，奖励换一下，杀了你，我没什么兴趣。开始吧。什么意思？回去。擅自退出者死，那里面有妖怪，我们你们回去。擅自退出者死。走。不对劲，不对劲！是，以前四月会从来没有这样经营过，绝对不对劲儿。哎，你干嘛？进去。进去？那你能带上我吗？我很担心的。有意助走的话，别辜负了他。傲姑，所有事均已办妥。好，那就看结果吧。师祖，先别打了，先过来帮我一下，让我先把幻境破了。收到。怎么会？看来你叫来了不少朋友。也许幻境在失重，顺着他们的路走试试。师祖，还是一样的。你很聪明。从你让我看到的幻术来说，你知道我的身份，也知道我的过去。你很了解我。当然，只有雨林部的公主才有那拔灵石。虽然不知道你是如何活到现在的，但那不重要。你为何要把四月会的地址换到雨林部的旧址？跟熊骷髅有关吗？不，其实只是想让公主在死之前开心一下。我之前一直在我哥哥的身体里，但是你把我哥哥的身体弄坏了，而我现在想借你身体一用，这样你的拔灵石也是我的了。哎呦，看起来公主输了。不对吧？看起来是你输了呀。我太喜欢公主你了，说吧，你想怎样？拔灵石可以给你，但你要帮我做件事。公主请说。帮我练九幽玄天神功，练成之后以此功法，即便那王后再想拿住你，难如登天。有意思。
但我还没玩够呢。师祖，这样下去可不是办法！怎么回事？师祖，不对劲，幻境有变，感觉到了。入去咒术，如入雾里，眼花乌转，气色喧导。这一切似为轩辕正之想，可有破解之法？化人真无用，看来这招并不是作用于现实，而是影响我们的心智，让我们误以为天地发生了倒转。既然这样，师祖老兄，哎呦，你也把自己正过来了，感觉如何？身体正响之后，轩辕之争虽有好转，但这招强行倒转，坚持不了多久啊！晕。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帮我练功，任何条件你定。公主，现在你在这儿，不过是我不想在死人堆里找你罢了。你不会真把自己当盘菜了吧？你是司玉丹又如何？持有8灵石又如何？当初我屠戮楚特部的时候，你不一样当了缩头乌龟？之前没有找到你，现在你倒自己送上门来了。你，包括你带来的人，如今都在我的阵法之中，生死不过我一念之间罢了。东西给我吧，不然大家一会儿都被玩坏了，就不好用了。又是换会场，又是熊库鲁，又是死而复生，还以为你会是那练功之人。我是啊，只是我想借到你的身体之后再练。不，你肯定不是那个人了。哦，为何呢？因为我马上就要弄死你了。说实话，你挺会选地方。这儿曾经是雨灵部的祭祀台，而你脚下埋着的是伊犁锦的太阳神果。所以呢？所以我有点后悔了。我刚才是不是太给你脸了？公主殿下，你太美了。来嫂，有品。